究竟是哪位大神开发的软件，简直惊掉了我的下巴。第一个CapCut，整体界面跟我们平时用的剪映几乎一模一样，但是仔细一看，你会发现，原来那些需要 VIP 才能使用的贴纸、特效、转场在这里都可以免费使用，而且还同时支持电脑端和手机端。关键这个软件不需要模仿，也不用登录，打开即用，简直是自媒体人必备的神器啊！第二个柯文，只需给他一张照片，再输入动作提示词，就能让图片变成视频，而且生成的视频条条原创，发布短视频非常容易火。第三个 Magic Eraser， 你只需轻轻涂抹一下，立刻就能消除不想要的物品，消除人物也是不在话下。重要的是完全免费，某宝那些做图片 P 图的，很多也都是用的它。第四个字幕去除，无论视频中的水印还是文字，只需框住就可直接去除，处理后的视频看不出任何修改的痕迹。这个工具不仅完全免费使用，而且没有次数限制，尤其适合做短剧解说。OK， 感兴趣的老铁快去试试吧！免费领取500加 AI 工具导航集。第一步点击我的头像，第二步点击头像下面第一个链接，第三步找到 AI 工具箱点直达。